花莲的户外探险就从丛林开始，化身为森林泰山，穿梭在树冠层，欢声尖叫回荡在树林间，不管男女老少都能体验。来到花莲探险，怎么可以少了泛舟？与队友一起征服秀姑峦溪，险滩激流好刺激！这集跟着小雨一起去探险吧。